因为你的幺八夜跑开始，好不好看我们这套衣服？哈哈哈！总有人问我为什么每天都要这么跑啊？人生总要有一点别人拿不走的东西吧。海东湿地对面，好凉爽。但是夜跑的小姐妹们，不要一个人跑，安全第一嘛。找一个志同道合的跑步搭子，跟我们一起跑，加油！现在6公里喽，加油！10公里跑完，太好喝了。坚持跑步真的很好，比如说心态好，状态好。我记得20年前我就在街边唱过这个2块钱一首歌，现在又出现了。跑完了11公里，今天夜跑结束。你要问我跑1天休1天，还是跑2天休2天，或者像雨墨这样天天跑，哪一种运动表现会更好一点呢？说实在的，那我还是推荐你跑1天休1天，或许是跑2天休1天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的心脏和我们的肌肉24小时或者是48小时能够得到充分的休息，这样的话我们的运动表现才会更好。所以我还是推荐你跑2休1，或者是跑1休1，跑起来能停下来，这才是最自律的你。买个椰子吃。最好的保养就是汗水与睡眠。今天 vlog 到这儿了，加油！